这种咳嗽始终挥之不去，咳起来就都想不出来，咳得心里气喘，内脏都要咳出来的感觉。这种咳嗽有着奇怪的病因，还是一个脾胃虚寒的一种表现。咳嗽跟这个胃部有什么关系？我说怎么胃子会咳嗽呢？调理脾胃，肃清咳嗽。云南白药提醒您收看本期健康故事。这种咳嗽是胃病。观众朋友您好，欢迎收看这一期的中华医药。咳嗽啊，是我们再熟悉不过的一种症状了。别看它不起眼儿，有时候折磨的人啊是苦不堪言，还常常对它束手无策。有2位朋友就是因为咳嗽而烦恼，而解决他们烦恼的办法又让他们深感意外。到底发生了什么？一起走进今天的健康故事。2014年春节前几天，南京的刘女士突然犯上了咳嗽。一开始咳的时候，我怀疑是我受凉了，可能是感冒引起，我自己怀疑。然后就这么就咳下来了，就咳就没劲好。有点小病小痛，刘女士通常都是自己先找些药来对付。抢大个药说止咳嗽的买了好多，还有的我记不得名字了，自己反正就是买回来吃，吃了好多也不管用。以往凭经验找点药吃会管些用，但是这一次刘女士吃药不但不见好，咳嗽还在加重。咳嗽起来就都想不出来，咳得心里气喘，咳得上气不接下气的这里都有。一咳嗽嘛就头会发炸呀，炸了就发炸头开始。一拖了将近3个月的时间，咳嗽就像一个挥之不去的阴影，始终纠缠不放。咳的就到了，咳的嘛就是人的精神不好。无独有偶，那段时间同样家住南京的韩先生也是咳个不停。他也以为自己是感冒了，但这次的咳嗽似乎和以往的感冒咳嗽还不太一样。之前感冒咳嗽一般都是那个喉咙比较痒，咳嗽能感觉止痒的作用。然后这次咳嗽呢，就感觉就从更深层次的往外气的那种往外咳。除了干咳没有痰之外，韩先生也体会到了这种咳嗽的另一个特征。你感觉一股气顶上了之后就要咳嗽，一咳嗽呢，咳嗽起来就要咳嗽好几分钟，就是连续的咳嗽了就是感觉把内脏都要咳出来的感觉。剧烈的咳嗽让韩先生感到难以招架，他不得不去了医院。呼吸科、那个耳鼻喉科拍了胸片，做了这个血常规，做了很多检查，还包括肝胆 B 超都做了，能排查的这边基本上都，包括能排的基本上都把排查过了，基本上也没查出什么太大的问题。